后来镜头锁定来台湾，来看高雄市长韩国瑜的罢免案。这个礼拜六要来投票，民进党的青年部伫个面册号召少年人回乡来行使着公民权。时代力量嘛推出罢韩的宣传影片，呼吁高雄市民不管支持也或是反对，拢应该去投票。用行动守护这个城市的骄傲，捍卫它的未来。 高雄市美女议员黄捷时代力量推出罢韩的宣传影片，呼吁高雄市民6月7日出门投票。是希望让高雄民众的声音能讲出来，大声喊出来。那这部片子其实基本态度很清楚，就是大家出来投票。拜托大家，就是你支持反对都应该要站出来投票。那这也是我们希望能够努力的目标。不管是高雄轻运量铁桥路，还是办公大楼，真侪高雄出名地标拢伫影片中出现。时代力量透过影片强调6月7日是高雄市民创造公营的关键时刻。不过，若是罢韩过关，高雄市长爱补选，时代力量敢会派主委陈慧敏出马？真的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，我现在只想着6月6号罢免要过而已。等有一个确定的结果出来以后，我想后续的问题我们再进行讨论。并罢免案通过，要民进党青年部伫面册顶面推荐投票所边仔，才会转开景点，呼吁少年人伫投票了后，佫会使去游览。